哈马斯政治局领导人哈尼亚31号凌晨在德黑兰遭到了暗杀。哈马斯方面指呢，暗杀这是以色列所为。以色列军方在当天指，以色列国防军正在就当前局势展开评估，目前以军的防御政策没有出现变化。好，以色列军方发言人哈加里31号在社交媒体上 X 上发布消息指呢，以军的本土防御政策如出现任何变化，将会在国防军以及司令部的官方平台通报。而此外，以色列军方早前还发文指，在30号的夜间，以军拦截了来自于黎巴嫩境内的可疑的目标。对于哈马斯领导人哈尼亚的死亡，以军发言人早前也拒绝置评的请求。哈马斯方面指，这一次的暗杀事件，这是以色列所为，是软弱的行为。哈马斯发誓会对袭击方会进行报复。其实目前尚未有任何组织声称进行了这一次的暗杀事件。